哇塞，漂亮吧？怎么样？这房间满不满意？乔墨雨一把推开房门，夸张地举起双手，发出一阵惊叹声。一向抠门的乔墨雨前段时间不知抽了什么风，一定要请我和宋菲菲去泰国玩。不但请我们玩，还全程包吃包住包游。我们俩拖着行李箱星冲上了游轮，然后跟着乔墨雨越走越偏，越走越低。我估计再走一段时间都能进马里亚纳海沟。厉害！我住过大大小小那么多游轮，这还是第一次见到没有窗的房间。宋菲菲迅速往后退了一步，惊疑不定地指向角落里的一张儿童床。乔墨雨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乔墨雨满脸得意地走过去，拍了拍那张1米多的儿童床。我特意订的亲子房，哈哈哈，厉害吧？这样我们3个人就能睡一个房间了，能省不少。科科，能增进不少感情。说话间，乔墨雨走过来，热心地帮我提行李。来来来，灵珠，你武功好，这婴儿床让给你睡。宋菲菲无力地叹了口气。行了，走吧，带你们升级总统套房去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乔墨雨已经拖着行李出了房间。哎呀，菲菲你真是的，其实这房间挺好的，你偏要升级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主随客便，你们开心就好。我委屈点没事的。我们3人吵吵嚷嚷地走在狭窄的通道上，没走几步，前面房间跑出来一个着急忙慌的男人。看到我们，他仿佛看到了救星，3两步冲过来，拉住我的胳膊。这船上有没有医生啊？能不能叫人来救救我老婆？她马上就要生了。宋菲菲马上跑去找工作人员，我和乔墨雨则跟着男人来到他们的房间。床上坐着一个满头大汗的女人，长发湿漉漉地贴在脸上，神情痛苦，面容狰狞。老婆，别怕，医生很快就来。男人握着他老婆的手，心疼得直掉眼泪。他们夫妻俩攒了些钱，想来游轮上玩几天。结果没想到妻子怀孕才7个月，居然有了早产的征兆。我和乔墨雨也有些紧张。这些年虽然见惯了各种场面，但是女人生孩子却是头一回碰到。是不是要烧开水？乔墨雨急得团团转，我也慌了神。对，我看电视上还要用蜡烛烤一下剪刀。男人听到这话，立马起身要去找剪刀烧开水。产妇拉住她老公的手，艰难地抬起头，对我们一字一句说道：“你们看的是古装剧吧？”我和乔墨雨同时一愣，随即一起涨红了脸。医生来了。关键时刻，宋菲菲带着几个人急匆匆地跑了过来。为首的是一个气度不凡的年轻人，长相儒雅俊俏，浑身散发着成功人士特有的精英气息。年轻人是宋菲菲高中同学，叫周平渊，是一名国际医生。这游轮就是他家的，这次他难得和几个朋友一起上游轮休假，恰好碰到了冲上甲板找人的宋菲菲。深呼吸，别紧张，你们几个帮他把裤子脱了。周平渊推了推金丝眼镜，极为冷静地开始发号施令。听到要脱裤子，女人老公不干了。怎么是个男医生？不行，我老婆不能被男人看，你们换个女医生来。刚才还忠厚老实的男人瞬间换了张脸。周平渊皱着眉，不耐烦地抬头瞪了男人一眼。这位家属，现在是在游轮，不是在医院。你如果……啪！他话还没说完，宋菲菲已经一巴掌抽在男人脸上。能不能帮忙？不帮忙给我滚！宋菲菲的王霸之气震慑住了所有人。男人捂着脸走到一边，不敢再说话了。乔墨雨，快看！我和乔墨雨帮产妇脱裤子时，
不小心掀开了她的衣服。她的肚脐周边有一圈很淡的红痕，像是被盖了一个圆形的红色印章。乔墨雨瞳孔猛然一缩，他吃惊地看着我，顾不得再给产妇脱裤子。这是血耳啊！就在这时，产妇捂着肚子发出了凄厉的惨叫声。我明显看到，产妇叫喊之前，那圈红线朝里缩了一圈，真的是血耳。我去找雨伞，乔墨雨扔下产妇，如脱缰的野狗般朝门口快速跑去。周平渊被乔墨雨撞了个趔趄，差点一屁股坐到地上。宋菲菲凑过来，一脸好奇地看着我：“血耳是什么？没听你说起过，看到那一圈红线了吗？那就是产鬼的血耳。”我掀开产妇的衣服，伸手摸了摸那一圈红绳。产鬼是一种专门在孕妇生产时作祟的鬼怪。产鬼的喉间有一缕红丝绳，名为血耳。当孕妇生产时，产鬼会把红丝绳从屋顶垂挂下来，系到产妇胎盘上。当产鬼抽动血耳时，产妇便会腹痛如绞，痛不欲生。血耳每抽动一次，肚脐边上的红线便会紧缩一圈。抽动3次，红线入脐，必死无疑。周平渊几人都听呆了，那孕妇更是听得张大了嘴，都忘记了喊疼。她老公如临大敌地看着她肚子上的红线，吓出了一脑门的汗。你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？自然是。啪！我眼疾手快地掏出符纸贴在产妇肚脐上，符纸盖住红线圈的时候，我才松了一口气。产鬼最怕雨伞，刚才乔墨雨情急之下脱口而出要去找雨伞，这产鬼肯定已经听到了，所以他会在乔墨雨回来之前迅速抽动血耳。我刚才讲故事就是为了吸引他的注意。现在肚脐上的神阙穴被封，他没法抽动血耳。等乔墨雨拿完雨伞回来，产鬼畏惧之下离开房间，产妇就安全了。还没等我这一口气松完，周平渊伸出手接走了产妇肚子上的符纸。胡闹！你们俩出去，别在这影响我接生，坏事！我跳起来伸手去夺那符纸。这是张萍萍无奇的除祟符，效力低微，但是用来牵绊血耳效果最好，既能止住血耳，不让产鬼抽动，又不会激起血耳的煞气，反噬到胎儿和产妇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就带了这么一张除祟符，其他的都是些五雷符、镇魂符、诸鬼符等。我去抢符纸的动作惹怒了周平渊，他站起身3两下把符纸撕成了碎片。宋菲菲，带着你的朋友给我出去！啊！产妇抱着肚子，发出了比之前更为尖利的惨叫声。产鬼多数是生产时难产去世妇人的冤魂所化，只有找到替死鬼，才能再次转世投胎。这产妇估计很早就被产鬼盯上了，特意跟着他上了游轮。这鬼既然等了那么久，自然不愿意轻易放过这次机会，所以符纸刚被拿下，他便迅速抽动了血耳。周平渊脸色煞白，他不可置信地看着产妇肚脐上明显收缩了一圈的血耳，嘴里不住喃喃自语。宫口才开了一指，没理由这么疼啊！难道产妇对疼痛特别敏感？产妇的老公忍不住了，他从旁边窜过来，一把揪住周平渊的领口。我媳妇是最不怕疼的，上一次意外流产时，吭都没吭一声，她要被你害死了。你陪我媳妇！呜呜呜！产妇痛苦地蜷缩在床上，嘴唇惨白，气若游丝，瞳孔甚至有几分涣散，一副随时都能撒手人寰的模样。可她只是破了羊水，没有大出血，胎位也正。这一切的发展，
显然超出了周平渊以往的医学知识。他手足无措地傻站在旁边，脸色一会红一会白，风云变幻如红绿灯。灵珠，咋办？宋菲菲也十分焦急，她拉了拉我的衣袖。这种时候，只能用出最后一个办法了。我3两步跨到门边，蹲好马步，气沉丹田，仰天大吼一声：“乔墨雨，你个傻逼！”走廊上远远地传来一声洪亮的怒骂声：“陆灵珠，你才是傻逼！”我和宋菲菲心中一喜，乔墨雨回来了。为了防止馋鬼在这几秒钟内继续拉动血耳，我跑回房间大声念咒：“天道地道，人道鬼道，我行其道，鬼神不侵。”这简单的驱鬼咒只能停住馋鬼几秒钟，不过有这几秒钟足够了。乔墨雨跑得满头大汗，人还没到，手中的雨伞已经丢了过来。我捡起雨伞撑在产妇头顶，她肚脐上的红线如涟漪般晃动了2下，逐渐消失了。红线一消，产妇的脸色也好看了很多。还愣着干嘛？轮到你干活了，接生啊！周平渊如梦初醒，忙蹲下身继续之前的工作。没了馋鬼捣乱，周平渊十分顺利地完成了接生工作。在产妇和她老公的千恩万谢中，我们带着失魂落魄的周平渊离开了。像周平渊这种自负又莽撞的傻子，我和乔墨雨是不太想搭理他的。但宋菲菲说这邮轮是他家的。乔墨雨十分不屑，邮轮是他家的又怎么了？难道他还能给我们安排最豪华的套房，每顿饭都给我们上米其林大厨做的美食？他有什么了不？周平渊立刻拿起手机，让船长安排最好的房间和私人管家。乔墨雨马上脸色一变，走上前用力拍着周平渊的肩膀：“哎呀，小周同志人还是不错的，最起码长得很帅气嘛。你看这个子也很高，不错不错。”周平渊苦笑一声，看向宋菲菲：“菲菲，说实话，我到现在都不太相信刚才的事情。之前大家都说你被一个江湖术士骗得团团转，我还想劝你来着。我和乔墨雨才不管周平渊信不信，两人都被那豪华奢侈的房间晃花了眼睛。飘着白纱的巨大落地窗外，是一望无际的蓝色大海。明亮干净的阳台上装了一个约莫3米宽、10米长的私人泳池。光是这泳池就比我们之前的房间大了好几倍。这些该死的狗大户真是会享受啊！不仅如此，周平渊还给我们安排了奢华而精致的晚宴。听说厨师是法国有名的大厨，在国际比赛上拿过各种奖项。点菜时，服务员彬彬有礼地递上菜单，我打开一看，全是不认识的鬼画符。乔墨雨朝我挑了挑眉：“嘿嘿，不认识吧？叫一声姐姐，我大发慈悲帮你点下菜。”我勃然大怒，当下拿过菜单，随意勾了几条以后递给服务员。年轻漂亮的服务员面露难色地看着我：“尊敬的女士，您点的是我们主厨和副厨的名字。”噗！哈哈哈哈哈！陆灵珠，你是不是想笑死我？好继承我的花呗！乔墨雨拍着桌子笑得眼泪都流出来了。宋菲菲和周平渊垂着头一声不吭，肩膀却在不停抖动。我气得半死，正想扑过去痛打乔墨雨一顿时，一个极为有气质的年轻男人走到钢琴前，开始弹奏钢琴曲。奢华的西餐厅，优雅的轻音乐，此情此景，实在是不太适合打架。宋菲菲和周平渊假装低头玩手机，乔墨雨得意洋洋地朝我扮了个鬼脸。我咬着牙忍了一会儿，迟迟没有菜端上桌。乔墨雨忍不住了，他伸出手叫过服务员：“
我点的菜怎么还没上？服务员诧异地看了他一眼，有些尴尬地说道：“女士，您点的是2首钢琴曲，刚才已经弹完了。”啊哈哈哈哈哈！我笑得要死。乔墨雨装逼不成，恼羞成怒扑过来要打我。咚！船身剧烈摇晃，像是游轮撞上了什么东西。乔墨雨惊愕地从我背上跳下来，一脸茫然：“咋了？地震了？”我扭头朝着窗外看去，脸色大变。快看，此时正是傍晚，落日的余晖洒在湛蓝的大海上，给海洋披上了一层柔和的霞光。我们吃饭时，落地窗外呈现的便是这样一幅如画卷般的美景。可刚才的震动发生以后，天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变黑了。我们几人跑到露台上，这才发现不止天黑了，连海水都变了，浓黑如墨。灵珠，你快看！宋菲菲脸色难看地把手机递给我。珍珠号邮轮被神秘海怪攻击，离奇消失。网络上这新闻已经被顶上了热搜，一个鲜红的豹字异常醒目。我打开视频，发现画面中的邮轮确实就是我们这艘。只见一道巨大的黑影狠狠撞上邮轮，船身朝左侧倾斜了大概有30多度。乔墨雨瞪大了眼睛，倒抽一口凉气。这什么东西？哥斯拉！珍珠号邮轮长320米，宽58米，高60米，重达15万吨。从水线到甲板足足有18层，可以同时容纳3000多名游客。这样一艘庞然大物，竟然被一个黑影撞得差点翻船。黑影撞完游轮以后，周边的空气奇异地开始扭曲，几乎是眨眼间，庞大的游轮就这么凭空消失在了海平面上。当时离游轮2公里外的海面上正好有一艘游艇，游艇上的几名游客拍下了这诡异的一幕，并发到了网上。周平渊不可置信地盯着漆黑的海平面，这不可能！我们手机明明有信号，为什么他们会看不到我们？我刚才已经尝试发信息打电话，发现手机信号是单向的。我们能看到网友们的实时评论和新闻动向，他们却收不到我们的任何信息。显然，我们进入了一个不知名的结界之中。我看着手机里的黑影，陷入了沉思。这黑影看起来又粗又长，探出海面的半个身子，看起来像极了一条巨蟒。这尺寸的巨蟒，整船人恐怕都只够它塞牙缝的吧？灵珠，咋办？对上宋菲菲期待的眼神，我张了张嘴，有些不知道该咋开口。看我的！乔墨雨拍了拍胸口，从口袋里掏出3根长香。天灵灵地灵灵，太上老君快显灵，星辰顺度，命运亨通，财源广进，诸事成祥。他高声念诵完咒语，举着香虔诚地对着空中拜了拜。宋菲菲摸着下巴，皱着眉头，总感觉这咒语有些莫名的熟悉，可不熟悉吗？这是道家的增幅转运咒。看来乔墨鱼也是没招，连转运咒都用上了。周平渊虽然见多识广，看到这诡异的一幕也吓得够呛。他白着脸折腾了半天手机，才心如死灰地看向我们。怎么办？我叹了口气，以不变应万变。海面上死一般的寂静，船里的游客全都涌到了甲板上，观看这诡异又离奇的一幕。大多数人都没有意识到危险将近，几乎所有人都拿出手机疯狂拍照录像。我心脏突然开始疯狂跳动，背上的汗毛也在一瞬间竖起。快闪开！甲板上人太多了！我微弱的喊声很快被众人的喧哗声淹没。一道巨大的黑影从甲板左侧升起，游轮上灯火通明，大致照出了黑影的模样。
这东西长着一颗巨大的狗头，红眼黄牙，奇丑无比。牙齿上还挂着腥臭的粘液，那粘液颜色发黄，看起来像感冒时会有的浓黄鼻涕。狗头、蛇身，身体滑腻无鳞，见货还有电光闪过。这是电光狗头蛮。我心中震惊不已，宋菲菲和乔墨雨更是吃惊地张大了嘴巴。狗头蛮是传说中的海妖，它们体型硕大，喜欢把路过的船只当成玩具。一旦被狗头蛮发现，他们会努力弄翻船只，把不慎落水的人挨个吃掉。而电光狗头蛮更是上古海妖，比起普通狗头蛮，它们更大更高，身上还会像电鳗一样散发出阵阵电流。它们游过时，方圆几米内的人和鱼都会被电流烤焦。啪嗒，一滴巨大的粘液从狗头蛮尺寸惊人的牙齿中滴落，刚好落到一个男人身上。啊！男人发出一阵惨叫，身体如同羊癫疯患者一样疯狂抖动。他身边凡是来不及躲开的人，都出现了和他一样的症状，整个人不停颤抖，蓝色的电流遍布全身。很快，一股焦臭味传来，那几个人全都变成了一具具黑炭，直挺挺地躺在甲板上。啊！有妖怪呀！甲板上的人开始扔掉手机，疯狂逃窜。卧槽！卧槽！文质彬彬的周平渊都忍不住爆了粗话，他连连后退，不小心踩到个花瓶，一屁股坐在地上。这游轮肯定会被狗头蛮弄沉的，我们得想办法跑，逃生船呢？小型游艇有没有？听到我们要离开游轮，周平渊都快哭了。这么大的游轮都要沉，上游艇还不被一口吞了？乔墨雨和宋菲菲两人还站在露台上，宋菲菲更是发出一连串的国骂。我转头一看，三魂吓掉两魂半。只见电光狗头蛮张大嘴巴，从口中喷出一堆黑色的鳗鱼，无数鳗鱼下雨一样掉落在甲板上，落地以后迅速朝着人们扑去。它们面目狰狞，长相丑陋。最小的只有黄鳝粗细，最大的却有2-3米长。人们哭爹喊娘，无头苍蝇一般四处逃跑。周平渊这下不再犹豫了，从地上蹦起来，拉着我们就朝外跑去。快快快！我放了一艘游艇在甲板左边的逃生长廊上，我们几人刚跑出2步，一阵巨响传来，船身开始剧烈摇晃。桌上昂贵的陶瓷盘、水晶杯子碎了一地，头顶的吊灯也在左右摆动中摇摇欲坠。这游艇太大了，我们在的这一层是最顶层，当中除了几十间豪华套房外，还有一个高档会所。游轮上不停传来令人牙酸的咯吱声，不知道是什么东西断裂了。此时冒着被各种东西砸破头的危险跑进去找楼梯，显然不是明智之举。我一把扯下白色的窗帘挂在露台扶手上，朝宋菲菲、乔墨雨大喊一声，我们从外头荡下去。这样更快。周平渊探出头看了一眼，脸都白了。这可是18层。我将窗帘系在他腰上打了个活结，然后一把将他从露台上推了下去。啊！周平渊在空中发出一阵惨叫，我和宋菲菲、乔墨雨抓着窗帘，也非常快地跳到了下一层。游轮上面这几层结构像蛋糕一样，直接就能跳到下一层的露台上。周平渊只是一开始被那电光狗头蛮吓破了胆，跳了几层以后，他胆子逐渐大了起来，人也恢复了冷静。救命！救命啊！越往下，人越多，狗头蛮也越多。我刚跳到第9层，一个人就从我身边嗖一声飞出去了。
一条手腕粗细的狗头蛮在空中转换目标，朝着我的脸张开大嘴咬了过来。我伸出脚想踢开它，踢到一半时，狗头蛮眼露凶光，身上噼里啪啦闪起一阵电光。我这才想起，这家伙身上是带电的，不能直接接触。踢出的腿转而向上蹬出，我双手拉着窗帘一使劲，让自己朝左侧荡去。狗头蛮没收住攻势，张着嘴扑到了露台外。我心有余悸地看着他掉下去的身影，刚才那一下差点把我腰给扭了。不能再这样直接往下跳了。乔墨雨探出头往下看了看，神情十分凝重。下层的情况已经十分糟糕了，人们互相推搡拉扯，因为人实在太多，已经发生了踩踏事故。狗头蛮穿梭其中，不停收割着无辜者的生命。游轮还在左右摆动，我摇摇晃晃来到一张台球桌前，看着上面滚落的台球杆和台球，灵机一动。乔墨雨、宋菲菲，干他们！台球杆是木头做的，这东西不导电。我把桌上的台球全都捡起来塞进布兜里，手握台球杆朝一条狗头蛮跑去。狗头蛮靠吃腐肉和残魂为生，身上阴气极重。本来克制这种阴物最好的东西就是雷符，可偏偏他又不惧怕雷电。不仅不惧雷电，他们还不能用刀剑砍杀。要是用火攻，他们还能迅速窜进海里去。所以之前我迟迟没有动手，实在是不知道该拿什么东西对付他们。啪！台球杆砸在一条狗头蛮头上，直接把他的头砸烂了。浓黄的粘液从他体内不停流出，蛮身扭动了一会儿，终于停止了挣扎。看我打死一条狗头蛮！宋菲菲跟乔墨雨立刻来了精神。大家别怕，用力砸这些东西的头，可以把他们弄死。我跳上台球桌，对着众人大喊，试图让他们冷静下来。但是没人理会我，多数人此刻都被极度的恐惧支配着，大脑已经失去了思考的能力。我跳下台球桌，握着杆子四处奔走，试图打死更多的狗头蛮。嘎吱，船身猛烈摇晃，我一下没站稳，直接顺着地板朝下滑去。咔嚓，不好！我用力抱住一根柱子，顺手捞起滑到一旁的乔墨雨。宋菲菲抓着乔墨雨的脚稳住身形，周平渊往下滑了一段路以后，拼命抓住了宋菲菲的脚。船身从中间断成了两截，我们所在的这半截船头朝水面沉去，整个船身几乎和海平面形成了90度角。我们四人像多米诺骨牌一样串在一起。我拉着乔墨雨的手，累得眼珠子都快爆出来了。灵珠，你加油，可千万别松手啊！你说的轻松，这可是3个成年人的重量啊，最少也有个300斤重。我使出吃奶的劲抓住乔墨雨的手，心中暗自叫苦。灵珠小心！宋菲菲大喊一声，我忙回头看去，只见一条足有手臂粗的狗头蛮正朝我的方向快速滚落。这要是掉到我身上，我们几人都得变成黑炭。周平渊也看到了，狗头蛮还没掉到我身上，他似乎已经触电了。妈呀！快躲开呀！他一边喊，一边扭动身体。他一扭，宋菲菲也跟着晃。宋菲菲晃了，乔墨雨身不由己跟着动。我再也坚持不住，松开手，跟着乔墨雨几人一起朝下滚去。游轮成了滑滑梯，我一边朝下滑，一边还要握着棍子驱赶身边的狗头蛮。周平渊眼疾手快地抱住一张大餐桌，灵珠，朝左边去，那儿有救生船。我们几人化身人猿泰山，努力想赶在船舱沉没前，从这一头跳到另一头。
电光狗头蛮从断裂的船舱中间穿出，朝着另外半截游轮狠狠撞了过去。灵珠，你有没有发现这东西体型变小了？宋菲菲猴子一般大步跳到我身边，朝我抬了抬下巴。我这才注意到，之前身躯庞大的狗头蛮确实缩水了不少。它将半个身体探出水面以后，又飞快地沉入了海中。灰黑色的尾巴在空中一闪而逝，露出一块淡淡的红色印记。我眯了眯眼睛，这东西怎么那么像封印？是了，这东西体型那么大，却从来没有在新闻中看到过。它应该是被哪位厉害的人设了个结界，封印在此处。岁月流逝，封印力量愈发薄弱。在我们的游轮经过此处时，它恰好破开了那道封印，所以我们只要潜入海底，再次恢复封印住它的阵法，就能制服这电光狗头蛮了。想到这，我精神一振，忙拉住准备跳到下一张桌子上的周平渊。哪里有潜水设备？周平渊一愣，随即露出一抹苦笑。我给你们安排的房间里就有3套设备，现在要想拿到，恐怕有些难度。那房子不但在顶层，而且还在船头处。眼下，船头已经有一半沉进了海里。我看了眼漆黑的海面，咬了咬牙，乔墨雨，你带他们去找救生船，记住，路上一定要尽可能多杀一些狗头蛮。这些狗头蛮其实都是那一条巨型狗头蛮的分身，所以当它吐出这许多狗头蛮时，身体也缩小了不少。乔墨雨点了点头，毫不犹豫地转身就跑。这家伙果然一点情义都没有。我不甘心地对着他快速离去的背影大喊：“你都不谦让一下的吗？下面这么危险，万一我死了呢？”乔墨雨回过头朝我翻了个白眼：“你傻逼吗？这些人里你武功最好，你不去谁去？”哦，他说的也很有道理。果然，能力越大，责任也越大。不用再担心这几个拖油瓶以后，我速度加快了许多。周平原说他房内的柜子里不但有弓弩，还有几把枪，这些可都是保命的家伙，我一定得拿到！救命啊！救救我！我正要继续朝下跳时，一个拼命呼救的男人引起了我的注意。这不是之前老婆生孩子那人吗？他正死死地抓着一只桌腿，身边有许多黄鳝大小的狗头蛮扭动身体朝他爬去。这些狗头蛮身上长满了粘液，这些粘液将它们的身体吸附在地板上，所以我们人像保龄球一般滚落，而这些小鳗鱼的活动却不太受影响。我拿着棍子3、2下打死几条狗头蛮，捞过它放到一根柱子后面。你老婆孩子呢？男人脸色惨白，瞳孔涣散，一副被吓得魂不附体的模样。醒醒，千里魂灵智，急急入鞘上！我一巴掌拍在男人额头上，同时大声念诵喊魂咒。男人呆愣了2秒钟后，总算清醒过来。妖怪呀！有妖怪！我老婆孩子还在房间里，快去救他们呐！我抬头看了一眼对面的半截游轮，因为被电光狗头蛮狠狠撞击过，游轮沉没的速度比我们这边快很多。眼下船舱已经沉得只剩下一个头了，而男人的老婆孩子就在那漆黑幽深的水面之下。我冷冷地瞥了他一眼，转身朝周平渊房间继续赶去。男人一把拉住我的手腕，神情焦急而绝望。你为什么不去救人？你不是道士吗？救人不是你们的职责吗？为什么我老婆孩子死了，你却还活着？为什么？我伸出手左右开弓，狠狠抽了他几个巴掌。发生意外第一时间你就抛下老婆孩子自己跑了，现在还有脸把责任抛给我？没脸活了就去死！
别妨碍我救人。男人被我打懵了，愣了好一会儿以后，捂着脸哭了起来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太害怕了，我真的好怕。我懒得搭理他，游轮沉没的速度越来越快了，我要抓紧时间。等我赶到周平渊的房间时，发现他的整个房子都已经浸到了水底下。幸亏我们是在广州上的游轮，天气暖和，水也没那么冷。这要是像泰坦尼克号一样零下好几度，我估计自己还真没那个勇气潜到水里。万幸，房间虽然沉入水底，应急灯却还亮着。我屏住呼吸朝周平渊书房游去，心中暗骂这些狗大户。就一个人睡的房间而已，整那么大干什么？我一边游，一边祈祷千万别碰上狗头满。大家都是在水里，他身上还带着电，我简直成了活靶子。人果然是不能瞎念叨，越怕什么越来什么。我刚转了个弯来到书房门口，走廊上一条手臂粗的狗头蛮气势汹汹地朝我冲了过来。哇！我情不自禁大喊一声，喝了满满一大口海水。这水又腥又臭，简直像是拿洗脚水淹了一缸死老鼠，恶心的我差点吐出来。我拼命朝书房游去，但是再快也快不过狗头蛮。混乱中，我一把摸到了自己的布兜，那兜里被我装了10几个台球，此刻恰好能派上用场。我瞄准狗头蛮，把台球当暗器一样朝他脑袋狠狠抛出去。这几颗球极大地阻碍了狗头蛮的前行速度，我趁机游进书房，关上了房门。乔墨雨的增幅转运咒没有白念，书房里一条狗头蛮都没有。我快速拿好东西，从窗口游了出去。菲菲，我是说假如灵珠死了，她的东西能不能分一半给我？我拼着老命游到一艘救生船边，还没等上船，就听到船上的人在商量我的后事。宋菲菲摸着下巴，你还真别说，灵珠嘎了，我算不算第1顺位继承人？乔墨雨顿时来了精神，怎么不算呢？你是他徒弟吗？哇，这2个人真的好离谱啊！我怒从心头起，恶向胆边生。哎呀，卧槽！宋菲菲和乔墨雨2人一前一后被我拉进了水中。呸呸呸！这水咋这么臭？乔墨雨抹了把脸，看到是我拉他下水的，神情一僵。嘿嘿，灵珠，你回来啦！我刚才还和宋菲菲说呢。灵珠出马，一个顶俩。宋菲菲游上船以后，十分殷勤地把我拉上去。哎呀，灵珠，你辛苦了，累不累？要不要给你捏个肩，捶个背？我刚准备好好骂一顿这2个没人性的家伙，周平渊突然捧着肚子惨叫一声。啊！周平渊用力捂着肚子，手背上青筋凸起，一副承受了极大痛苦的模样。你怎么了？我们3人迅速围住周平渊，我拉过他的手腕，摸在他脉搏上，脉搏强劲有力，节律整齐，完全看不出有任何病症。周平渊的手心冰凉，我伸手摸了摸他的后脖颈处，入手似一块寒铁，这是阴气入体的征兆。我疑惑地扯开他的衣服，果然在他肚脐上发现了一个熟悉的红线圈。乔墨雨和宋菲菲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，我也一脸无语。你好离谱啊！我知道你投胎困难，但是也不能乱上人的身吧？周平渊被馋鬼上身了，不但如此，这馋鬼还抽动了血儿。听到这话，周平渊都快哭了。他张了张嘴巴，却发出了尖利刺耳的女声：我不管，你们身上都有法器上不了身，我只能上他了。我跟了那个产妇整整3个月，好不容易找到机会准备投胎，你们破坏了我找替死鬼，结果现在呢，
他还不是死了？这馋鬼真的好没礼貌啊！我们3人耐着性子和他商量了半天，最后勉强达成协议。馋鬼帮我们对付电光狗头蛮，我们答应事成以后超度他，开后门帮他投个好胎。鬼怪大多怕雷电，让我意外的是，这馋鬼并不十分惧怕狗头蛮身上发出的电。雷电分阴电和阳电，阳电克制阴物，而阴电克制阳物。狗头蛮身上的正是阴电。我懊恼地拍了拍脑门，自己竟然把这事给忘了。所以，我手中的五雷符还是可以用来杀死这些狗头蛮的。馋鬼从周平渊身上出来，主动附身到了救生船上。船开始无风自动，带着我们迅速在海面上游走。我把一叠符纸塞给周平渊，告诉他使用方法后，带着乔墨雨和宋菲菲下了水。乔墨雨恋恋不舍地拉着周平渊的手，这些符纸很贵的，你可要省着点花呀，不到万不得已，千万不要乱用，知道没？算了，你给我几张，我来给你示范一下怎么正确使用。我忍无可忍，给乔墨雨戴上面罩以后，拉着他往下潜去。这还是我第一次在这么深的海里潜水，四周寂静又黑暗，仿佛整个世界只剩下了我一人和2条狗。头顶的灯射出的光线很快就被黑暗吞没，整个海底看不到任何活物，就连那些狗头蛮都消失了。在这种没有尽头的黑暗空间，很容易感觉不到时间的存在。我们似乎下潜了几分钟，又似乎下潜了几个小时。要是有深海恐惧症的人在这，估计投胎都投好几轮了。随着越潜越深，眼前总算出现了点点光亮，光亮越来越密，仿佛我们不是在海底，而是置身浩瀚星空。我僵直身体停在海中，连呼吸都不由自主放缓了。再往下几米就是海底，不像电视上看到的海底世界那样斑斓多彩，这里的海底一片荒芜。6根巨大的阴沉木按北斗七星的方位耸立，还有一根横卧在地上，上头缠满了密密麻麻的狗头蛮。我小心翼翼地游到一根阴沉木边，伸出手摸了摸，木头外层的藻类抹去，露出点点金丝。好家伙，居然是最为极品的金丝阴沉木！乔墨雨激动地一把抓住我的手，两眼放出的光比头顶的灯还要刺眼。阴沉木曾深藏于地下达3000年至12000年之久，有的甚至达数万年之久。在漫长的岁月变迁中，这些木头内部的结构发生了重大的变化，让它们的密度比金属还要大。古代称其为树中之精，木中之魂。而金丝阴沉木则是深埋金矿中万年以上的极品木头，它们通体漆黑，黑中又带着点点金光，比金丝楠木更为名贵和耀眼。普通的阴沉木有驱邪避祸的作用，金丝阴沉木带了金的煞气，对万物都有极大的克制作用。这七星阵邪阵竟然用7根金丝阴沉木作为阵物，实在是大手笔。我将视线投向地上横卧的那根金丝阴沉木，这是北斗七星中开阳星的位置，开阳是北极星之魂，也是一阵之眼。这根阴沉木倒了，阵法自然也破了。我伸出手指朝阴沉木点了点，宋菲菲和乔墨雨互相对视一眼，一起转身朝上游去。我忙拉住他们俩，3个人用手指在水底下比划了半天。那横卧的阴沉木周边全是狗头蛮，有在附近游动的，有缠绕在上面的，还有直接趴在上头的。这些阴沉木个头极大，每一根直径都有1米粗，6、7米高，我估计重量的有好几吨。就算没有狗头蛮，我们也很难把这根阴沉木给扶起来。无奈之下，
我们三人只能再次游回水面。我们三人在救生船上苦苦思索，周平渊则是指挥馋鬼四处游走，不停捞人。宋菲菲他们在找救生船时，把所有船都放了出来，好多水性好的都已经上了最近的救生船，还有一些脱力的、半昏迷的，也挨个被我们安置到了空着的船上。我有一个办法，宋菲菲猛然一拍乔墨雨大腿，站起身。我们搬不动那阴沉木，但是电光狗头蛮可以呀，只要找到一条铁索，一头绑住阴沉木，一头系在狗头蛮身上，狗头蛮一动，就能把阴沉木拉起来。我皱着眉挠了挠头，这主意离谱中又带着一分可行。那你怎么让狗头蛮动呢？宋菲菲犹豫了一下，眼神在我和乔墨雨身上不停游走。只要有个人当诱饵，去挑衅一下狗头蛮，他肯定会追过来。乔墨雨立刻眼泪汪汪地握住我的手。虽然封门传承到我这一脉，只剩下我一人了，我没了，泱泱华夏再无帝师，不像你们茅山，死了你，还有你一个师尊，一个师兄，两个师侄，每人再收10个徒弟，徒子徒孙延绵不绝。但是见我们几人都看着他不说话，乔墨雨怒了：“你们是不是人啊？我都说得这么惨了，居然还想让我说？但是这狗东西一天天的，心眼比头发还多。”周平渊看了我们三人一眼，小心翼翼地说道：“我觉得3个人下去比1个人好，关键时刻可以互相打掩护，成功的概率会更高。”周平渊鼻青脸肿地躺在救生船上，我们三人拎着一捆钢索再次下了水。被暴打一顿以后，周平渊脑子都变好了，不但指挥我们去游轮里找到了钢索，甚至还找到了几套特殊的潜水设备。那设备上装了推进器，只要一按下推进器，人就能像游艇一样飞速前行。等我们下潜到海底，那些电光狗头蛮依旧围绕在横卧的阴沉木周边。我们三人朝着3个方向散开，乔墨雨掏出一把枪对准狗头蛮扣动扳机。一声闷响过后，乔墨雨从袋子里掏出块红布，不停挥舞。所有狗头蛮立刻疯了一样朝他扑去。乔墨雨但凡动作慢上1秒，就能被这些狗头蛮给淹了。躺在地上的阴沉木很快就露出了原本的面容。我和宋菲菲赶紧下潜，拿着钢绳绕着阴沉木系了2圈。这阴沉木死沉死沉，我们根本抬不起来。最后还是我灵机一动，拿着铲子把底下的泥土挖空了才系上的。也幸亏了那馋鬼，他附身在钢绳上，帮了我们不少忙。系好钢索，我刚松了一口气，背上突然汗毛竖起，一阵又一阵心悸传来，让我差点喘不上气。原本在我对面的宋菲菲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，朝我比划了一个手势以后，毫不犹豫地朝另一个方向游去。我僵直着身体转过头，对上了一双闪烁着红光的眼睛。这眼珠子好大呀，比我的脑袋还大。猩红的眼珠子下面是一张看一眼就能做几宿噩梦的血盆大口，黄色的獠牙比我大腿还粗，散发着令人胆寒的光芒。我立刻把早就准备好的绳索套在它牙齿上，扭头就跑。咔嚓，狗头蛮疯狂追着我，身后不时传来让我牙酸的咬合声。我眼泪都快出来了，只恨爹娘没有给我生几条尾巴。那根卧在地上的阴沉木被狗头蛮缓缓拉起，其他的阴沉木开始散发出一阵白光。阵法快成了。我回头瞄了一眼，心下大喜。狗头蛮停止追我，巨大的身躯停在水中，一双猩红的眼睛直勾勾地盯着我。他的眼神好像是在思考什么东西。
让我魂飞魄散的一幕出现了，这狗头蛮的尾巴处竟然像开花一样四处散开，无数细小的狗头蛮从它尾巴游出，眨眼间它庞大的身躯就消失了一小截。这狗东西是要化整为零啊！如果它从一条化身成千万条，那钢索就会掉落，阴沉木也会再次落下。到时候我们几人都得死在这儿，老子和他拼了！我按下按钮，喷射机发动，将我像炮弹一样射向狗头蛮张着的大嘴里。我用最快的速度抽走钢索上的馋鬼魂魄，然后把准备好的五雷诛邪符扔进了狗头蛮嘴里。在他牙齿落下以前，我一脚踢在他巨牙上，让自己调转了一个方向。当狗头蛮身上的雷电游走到五雷符上时，符纸外面套的防水带破裂，五雷符终于发动了。阳电夹杂着阴电在狗头蛮身上四处游走，他吃痛之下疯狂扭动身体，也停止了分裂。无数雷电在他身边闪烁，我甚至能感觉到自己整个人身上传来阵阵酥麻。坏了！我顾不得看那根阴沉木被拉起来了没有，拼命朝着水面游去。轰！阴沉木落位，整个大阵电闪雷鸣，散发出刺眼的白光。七星阵邪阵发动了，整个海面成了一张纵横交织的电网。我从网缝中钻出，狼狈地爬到救生船上。馋鬼缩在我兜里一动不动，显然被这阴阳交杂的雷电给吓傻了。没多久，宋菲菲和乔墨雨也前后浮出了水面。乔墨雨一把摘下面罩，死狗一样趴在船上喘气，累死我了，我差点就挂了，以后再也不下海了，太可怕了。宋菲菲也是面如土色，躺在地上一动不动。整个天亮如白昼，天上的闪电如雷龙般游走，看得人胆战心惊。宋菲菲，快看！周平渊掏出手机，我们几人忙凑过去。天降异象，海上突降天雷，评论区一片何方高人在此渡劫。不少出海的人都看到了这一景象，这是不是说明我们从结界中出来了？天上白光散去，露出了点点星光，海水也再次恢复了漂亮的蓝色。不一会儿，有轮船的鸣笛声从远处传来，看来救援队已经发现我们了。我坐起身，从兜里掏出3个铜板扔在地上。这趟泰国行总让我提心吊胆，还没到泰国呢，差点人没了。见我开始卜卦，乔墨雨立刻坐起身，警惕地看着我。阴阳阴，为水，为坎，果然是象征着危险重重的坎卦。乔墨雨伸出手，把2个铜板翻了个面，然后拍着手大笑：“好一个乾卦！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这次泰国行，肯定马到成功，万事顺遂。”我翻了个白眼，收回铜板。乔墨雨从船舱两侧捞出桨板，开始拼命划动。他这是要划船去泰国？乔墨雨，你疯了！这儿开船去泰国得1个礼拜呢。乔墨雨埋着头拼命划桨。我不管，我就要去泰国。宋菲菲有气无力地躺在一边。乔墨雨，你收了神通吧？你的方向画反了。